OK， 在我离开之前呢，给大家看一下我住的地方。那昨天没有时间，今天大家看一下。这是我住的一个酒店，那我们一点点看。先开窗吧，已经下午了。你看多么的古老，竟然是手动开窗。旁边这个有两个杆子。OK。从窗外看呢，大家如果很清楚的话呢，知道我住在凯撒皇宫，一间非常普通的大床房。这边的空调的声音呢，确实有点大。为了效果好一点，我把它关掉。声音确实有点大，嗯，确实盖的也有点年已失修的感觉。它这边呢，给了一个小桌子，两张椅子。比如说情侣啊，谁呀、啊，坐在这儿呢，可以喝点东西，看看窗外的一般的景。上面呢还有一盏吊灯，然后打开之后呢，这种感觉还是非常不错的啊。可是呢，我是没有这个机会体验了。然后右手边大家看到有一个像会客厅一样的东西，那一个L 型的沙发，在上面挂了四幅画，这画呢也很讲究啊。你看，都是凯撒皇宫这种感觉，整个感觉还是不错的。这边又放俩椅子，我觉得真的这个房间还是算是很长的。整个这个区域呢，做成了一个小小的会客厅和这个家庭娱乐区了。这电视我到现在为止没有开过这个电视，电视呢是来自 LG 的。LG 的电视，然后如果说从这个遥控器上来说呢，电视很新啊，遥控器有点旧。然后桌面上摆了很多这个，比如说这个欢迎信啊，然后这边也拉斯维加斯的一些这个服务啊，包括凯撒皇宫的这个一些服务酒水项目等等。这边呢告诉你这个要付的钱，比如说每天要打扫啊。我来的时候啊，桌面上放了一个菜单，这个菜单呢是之前的一个朋友，就是他后来搬走吃了饭，他吃了一顿呢花了$100。当时呢就是那个推进来一个小桌子就摆在这里吃了很多。然后这是一个我个人感觉应该是一个 king size 的床，是这是超级大床房，它是 king size， 我刚从这儿睡醒然后就起来了。然后如果说你要退房的话，在这边呢留些美金什么的。这我喝的水，这水是我从车里带过来的，当然他自己也有水。旁边一个电话，然后我会觉得就这样的灯呢有点落后，因为我每次开的时候我手拧进去然后拧这个东西，之前把我烫了一下。我看抽屉，抽屉里还是一如既往有这个 Holy Bible 圣经啊，其余没有。然后店里边它提供的水呢是这种，之前是放在这里的，也不知道后来怎么情况、啊、后来他打扫完之后没有给我补上，所以我觉得这个服务有点一般。那这边还提供了咖啡的这个一些服务，叫喝的，这边是可以喝酒的。然后我那朋友还留了一个这个没喝完的饮料，我这算是半路入住吧，也给大家看一下。但是后来起码收拾了一下，这是我的桌面，桌面我是相当凌乱，你看手机乱摆，摆了一堆。这个桌面我只能说啊，这个小台面并不适合办公，因为它真的很小，你看我这东西一放你没地儿了，特别特别挤。这边提供了一个电话，还有一个咖啡机，嗯，大家看到就是有的还是都有的。然后我要说的是这个插座部分，像这样的插座插头就是给我们用的，实在是太小太少了，这有一个，然后那个上面有一个，这边也有一个。但是这个插头呢插上去之后呢非常的松，不太好用，你看我没办法只能把这个摆到这边。然后跟大家说的是这个东西，这是我在店里酒店房间发现的。我一开始没看清楚，我以为它是这个饮料呢，结果一喝是酒，当时给我一口闷的头软晕。这个房间整体是非常大的，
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非常的长，相当的长，可以说是这边还有一幅壁画。那整个设计呢非常对称，一盏灯两盏灯，整个风格呢也非常统一，一个圆形的镜子。然后我们再看这个走廊，这走廊一进来呢还是不错的。然后我比较喜欢的是浴室，浴室呢它是一个双洗手池设计，一看就是有点像我们平时看房子是 master bedroom， 就主卧，这边有一个按摩浴缸。这非常遗憾啊，我没有享受到这个按摩浴缸，因为我没有时间去用，应该效果是不错的。这边还有一个站浴，整个装饰呢给我的感觉就像一个比较高级的这种主卧了。已经这个马桶所在的位置呢是这样分开的，私密性比较不错。比如说进来之后把门一关灯一开就可以了。但是因为它这个整个墙面的设计，你看都是这种反音材质特别夸张的，所以来到浴室之后啊会感觉到声音特别的哦，唱歌的可以。然后这是我住的这个房间呢，其实怎么说呢，是留给这个 VIP， 就是赌场的 VIP 用户用的，一般人是不给开放的。所以今天呢在一开始啊给大家看了一下我这个房间，不算是一个体验啊，我个人感觉就是好的地方在于整个房间给我的感觉就是好处非常的宽敞，非常的敞亮。虽然说景呢可能这一排都是非常差的，那没有办法，旁边正好建了一座类似的高楼。那第二个呢非常的安静，那除了这个空调以外它的隔音效果处理的是非常棒的。我在这边睡觉虽然说睡的时间不长，但是非常安稳，没有说被一些外界的杂音搞定。这窗的隔音其实没有做得很好，但是窗帘一拉上之后，窗帘这个将这个外界的杂音呢至少抵掉30%-40%。那这个地理位置也不错，那凯撒皇宫在米拉什旁边，算是拉斯维加斯大道里面比较重要的一个点儿。它呢没有很快的车速，所以住在这边的人呢如果在酒店里都相对来说比较安静的。另外酒店的网络方面呢我要说一下，就是它呢每一个房间呢它的 WiFi 信号是OK 的，但是呢只仅限于两台设备的使用，就是说如果你有手机的话或者电脑你想同时上网 OK， 但如果说再有一个比如你像我一样我有3-4台手机，那另外一台手机就没有办法用了。其余的手机如果你想加入到这个 WiFi 当中呢，你要做的事情是花14.99块玩一天的网络，这个费用是相当的高，我可以告诉大家。那凯撒皇宫的消费其实算是这么多酒店当中中上流的。那这个房间我说的是属于 VIP 客户可以预定的，那预定之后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如果说你想退房时间延长，只要是你是 VIP 客户，然后就可以口头通知一下你的经理，跟他说一下稍微延长一下，这是我为什么退房的时候呢可以稍微晚一点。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这边可以住很多人，如果有人愿意住沙发的话。这个房间呢有一个小小缺点，就是在洗浴的时候它的热水供应的时候，比如说我拧开了它这个热水呢需要很长时间水温从零变到可以适应的温度，有点慢，有点浪费水了。在拉斯维加斯这一个有点夸张。酒店的吹风筒啊永远是感觉挺一般的。哎，开了3个小时车，困得不行，实在太困了，找个地方先眯。